Williamson City Hop.做观想大礼拜，一拜根本传承上师及诸佛 Om Ahom 观想顶礼，回天心三印，二拜诸菩萨 Om Ahom 观想顶礼，回天心三印，三拜诸护法金刚 Om Ahom 观想顶礼，回天心三印，是平等以其手。请主持人敬献哈达，以表最高敬意。Om Guru Lin San Shin Di Om Guru Lin San Shin Di Om Guru Lin San Shin Di Om
光咕噜连声响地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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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感谢师尊的赐福。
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升法王座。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加持主持者表格。首先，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感恩根本传承上师法王圣尊莲生活佛主坛莲花童子护摩大法会，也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仁波切世界各地众上师、教授师、法师、讲师、助教、贵宾、同门善信大德来护持法会。敬献哈达，与会大众虔诚合掌。有请释莲玉上师代表与会大众向法王圣尊莲生活佛请法敬献哈达，以表最崇高敬意。南无莲花童子护摩法会开始，观想真佛宗传承。南无大日如来，南无佛眼佛母，南无阿弥陀佛，南无莲花童子，南无莲生活佛。观想世尊以诸佛菩萨注定放光加持，持莲花童子心咒七遍：唵咕噜莲生悉地吽，唵咕噜莲生悉地吽，唵咕噜莲生悉地吽。唵咕噜莲生悉地吽，唵咕噜莲生悉地吽，唵咕噜莲生悉地吽，唵咕噜莲生悉地吽。做十无量观，观想右手边有父系亲人，左手边有母系亲人，后方有恩人师长，前方有冤亲债主，四周有六道众生团团围绕，同修密法，共成佛道。
做金形手印，念清净咒及安土地真言：嗡修利修利玛哈修利修修利梭哈，嗡修多利修多利修摩利修摩利梭哈，嗡瓦扎拉丹呵呵吽，南无萨曼多摩多兰嗡多罗多罗德维梭哈。念招请咒：嗡啊吽梭哈，嗡啊吽梭哈，嗡啊吽梭哈。众弟子一心奉请，南无根本传承上师圣尊莲生活佛，南无大白莲花童子，南无华光自在佛，南无真佛宗历代传承祖师，一心奉请护摩祖尊，南无莲花童子，一心奉请护摩祖尊，南无莲花童子，一心奉请护摩祖尊，南无莲花童子。南无无极瑶池金母大天尊，南无五方五佛，真佛宗八大本尊，大威德金刚，不动明王，四大天王，四骂菩萨，彩虹雷藏寺诸佛菩萨，彩虹雷藏寺金刚明王殿金刚护法神众，真佛密院坛城诸佛菩萨，西雅图雷藏寺坛城诸佛菩萨，南山雅舍坛城诸佛菩萨，彩虹雷藏寺山神、土地神、苗架神、风神、水神、火天神、龙神、十方空行护法神众，诚惶敬主，放光加持，此次护摩。做观想大礼拜，一拜根本传承上师及诸佛，嗡啊吽观想顶礼，回天心三印二拜诸菩萨，嗡啊吽观想顶礼，回天心三印三拜诸护法金刚，嗡啊吽观想顶礼，回天心三印四平等一起手。大曼达供养首节供养首印，观想供品变化无量无边，布满虚空。三供根本传承上师，历代传承祖师，护摩祖尊，南无莲花童子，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龙天护法空行，下师六道众生。念供养赞及供养咒：须弥四周并日月，化诸珍宝供养佛，种种增起诸功德，消业速速证菩提。嗡萨尔瓦达他嘎达依达姆咕噜那那曼扎那干尼尼耶达雅密。做四皈依观想，观想根本传承上师，历代传承祖师，一切诸佛法宝僧宝结合起来，成为大白光给自己灌顶。念四皈依咒：南无格罗贝，南无布达耶，南无达摩耶，南无僧伽耶，南无格罗贝，南无布达耶，南无达摩耶，南无僧伽耶。南无格罗贝，南无布达耶，南无达摩耶，南无僧伽耶。做毗迦护身首节金刚合掌手印，念金刚手菩萨真言七遍：嗡波利兰遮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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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嗡波利兰遮利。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转诸名加持。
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金刚灵处结界加持报名表格护摩木及贡品。与会大众请起立恭敬合掌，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金刚棒开炉结界点起护摩火，供品下炉，演化西灾祈福增益敬爱超度大手印。与会大众唱诵护摩主尊莲花童子心咒。
神是地火，光顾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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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神是地火，光顾
心地吼，共度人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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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心地吼。Shit, people.
生心底红，光顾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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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生
心地吼，巩固灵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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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心地吼，巩固
声心底吼，光顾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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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声心底吼。加持八大本尊心咒及念佛。Om Amitavase Om Mani Padme Hum Om Panamo Lintho Ling Soha Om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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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Vai Samaye Soha Om Jari Juri Jun Thi Soha Om Jambala Chalang Chalaye Soha Om Ah Hom Beja Guru Pema Siddhi Hum Se Om Ah Hom Guru Pe Aha Sasamaha Lien Seng Siddhi Hum迪亚他翁贝卡兹亚贝卡兹亚玛哈贝卡兹亚拉扎瑟摩卡德黑索哈南无三十六万亿一十一万九千五百同名同号阿弥陀佛南无三十六万亿一十一万九千五百同名同号阿弥陀佛南无三十六万亿一十一万九千五百同名同号阿弥陀佛请大家起念请佛注释祈愿文具德妙善圣尊秘密祖十方世界佛刹陈述佛大悲有情海会众菩萨护教金刚空行前顶礼世间三毒炽盛夜漫漫身心摧折轮回苦无休圣尊明念降生度迷情三宝于是微光护群生人天福田所依金刚身受戒传法灌顶此西地佛子祈请注释转法轮利乐无量无尽众生界回向愿同念佛者同生极乐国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见佛了生世如佛度一切真佛中众弟子一心祈愿护摩祖尊莲花童子大福金刚以光明自信的加持力守护圣尊体魄强健精神饱满大乐恒在自在任运常乐住世永转法轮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作总回向敬礼，譬如遮那佛，佛眼佛母，阿弥陀佛，莲花童子，敬礼护摩祖尊，莲花童子。
祖尊莲花童子，敬礼护摩祖尊莲花童子，祈请莲花童子降世间，四生六道离岛现，放光加持众生等，共同修行化金仙。请莲花童子接引幽冥众往生清净佛国，请莲花童子消除业障，病业消除，身体健康，烦恼业消除，得无所得。执着消除，无明消除，身体化为红光。请莲花童子示意一会大众，资粮具足，智慧具足，方便具足。身体健康，万事如意，逢凶化吉，道心坚固。日吉祥，夜吉祥，一日六时皆吉祥，一切吉祥中之者，祈请上师加持，本尊摄受，护法永在。愿所祈求皆能够圆满。莲花童子，天罗神，灾罗神，人离难，难离身，一切灾殃化为尘，一切怨敌退散，一切障碍退散。问。共念三遍百字明咒：嗡贝扎萨多萨玛雅玛努巴那雅贝扎萨多德努巴迪查揭卓美巴瓦苏多卡瑜美巴瓦苏布卡瑜美巴瓦阿努拉多美巴瓦萨瓦西迪美布拉雅查萨瓦卡尔玛苏查美吉达摩西迪仁古鲁吽哈哈哈哈哈！巴嘎文萨瓦达塔嘎达贝扎玛咪门查贝兹巴瓦玛哈萨玛雅萨多阿吽佩吽贝扎萨多萨玛雅玛努巴那雅贝扎萨多德努巴迪查揭卓美巴瓦苏多卡瑜美巴瓦苏布卡瑜美巴瓦
Anuradomepawasawahasidimepurayatsasawakarmasutamejitamusidiyangurohom Hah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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 Bhagavansawatathagatapetsamamimantapetsipawamahasamaya Satoahompeyompetsasatosamayamanupanaya Pecha sato te nupati cha Checho me pawa Soto kayu me pawa Sopo kayu me pawa Anurato me pawa Sawa siddhi me puraya cha Sawa karma Sota me chitamu Siddhi yan guru hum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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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hagavan sawa Tathagata Pecha mami mancha Pecha pawa Mahasamaya Sato ahom pe做观想大礼拜，一拜根本传承上师及诸佛。嗡啊吽，观想顶礼，回天心三音。二拜诸菩萨。嗡啊吽，观想顶礼，回天心三音。三拜诸护法金刚。嗡啊吽，观想顶礼，回天心三音。四平等一起手，念圆满咒。Om Brim, Om Brim, Om Brim, Om Mani Padme Hum。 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感谢根本传承上师法王圣尊莲生活佛主坛莲花童子护摩大法会。请大家恭敬合掌，一起虔诚恭敬无上法王圣尊莲生活佛做宝贵的法语开示。我们敬礼传承祖师，敬礼了明和尚，敬礼沙迦正空上师，敬礼十六世大宝法王卡玛巴，敬礼图登达尔吉上师。我们敬礼坛城三宝，敬礼今天同修的本尊，莲花童子，师母，丹增嘎措，各位上师、教授师、法师、讲师、助教、堂主及各位同门，还有网络上的同门，今天我们议会的贵宾是驻瑞典兼挪威代表廖东洲大使夫人裘迪师姐，郑和中中委会会计师特丽莎师姐，台湾雷藏寺公关主任王之祖师兄，大家午安，大家好。大家午安，大家好。你好，大家好。先通知大家一下，下个礼拜天是3月8号，是释迦牟尼佛的涅槃日。3月8号是释迦牟尼佛的涅槃日。那么下午3点呢 ，PM， 我们做释迦牟尼佛的护摩法会 ，the fire offering ceremony。释迦牟尼佛是教主啊，不用介绍。那
这是佛教的教主，娑婆世界的教主。现在佛教所有的佛法都是由他传出来的，由他所传的。那足起或者不足起呢？随意。因为这个跟教主是有关的，它有两个锁印哦。释迦牟尼佛的锁印是内三三印跟外薄三三印。内三三印，三三印就是这个锁印哈，这外薄三三印也是三，也是三呐、啊。外薄三三印，还有内薄三三印。都是三三印。它的咒语啊，它的外相就是三十二相。那么咒语呢，叫 Om Mani Mani Maha Mani Sekha Mani Soha。 Om Mani Mani Maha Mani Sekha Mani Soha。 这是它的心咒。今天我们做莲花童子，那么莲花童子大家也都知道了，不用太多的介绍。那么他的这个来历也是非常的殊胜啊，他是来历非常的殊胜。其中有一个就是密教本身有大圆满法，大圆满法呢是宁玛派，主要是大圆满法是最高的法了。一个是大手印法，这是白教格举派的大手印法，大手印法是最高的法。萨迦教是大圆盛会法，是最高的法。现在我讲的这个道果也算是萨迦派发教最高的法。另外格鲁派就是大威德法，是格鲁派最高的法。其中这个白教的大手印法跟宁玛派的这个大圆满法非常相似，两个都很相似的。那么两个，一个大圆满法跟大手印法，都是阿达尔玛佛所传出来的，所传的。那么大手印法的传承呢，阿达尔玛佛先传给宝义童子，第一个接受本初佛传法的大手印法的祖师，也就是第二个祖师，就是宝义童子。那么宝义童子呢，就是莲花童子。最早的莲花童子是宝义童子跟宝上童子。那么大圆满法，大手印法，是由格举派所拥有的。他的祖师也就是
莲花童子啊，所以莲花童子在敦煌石窟里面呢，几乎每一个洞都有莲花童子。在师尊还没有讲出莲花童子以前，根本就没有人提到莲花童子。啊，师尊讲出莲花童子以后呢，就跟着很多人都谈到莲花童子。这个是很奇妙的一件事情。好，我们今天特别还是跟大家讲道果。这里提到四根本标志，四根本标志为五指聚龙案，母无名作名结圣菩提印，十指表虚空。一瓶罐，出瓶罐时左手五指聚龙，右手食指压在其上，其表所聚龙为五共通五佛灌顶，能聚龙为金刚上师之灌顶，故以六指表之。密罐，知其缘由后，密罐之时，以左拇指及无名指相连，如印度法缘之相，莲池灌顶物菩提心之以舌上之相，问其此标志为何？是四会陀中的阿达伯会陀言此为菩提心，只以舌上之标志。三会冠，地上冠顶之标志，其右手食指为方便，交缠左手食指为智慧，表方便智慧双印，且菩提心不漏之标志，明夜最胜菩提空，乐无别手印。第四观之标志，以右手食指绕虚空，表大乐法身如虚空，此为四根本标志。哦，跟大家讲这个四个手印，四观的四个手印啊，这个其实讲起来其实每一个教派啊，也都有点不太一样，但萨迦教是这样子讲的。第一个手印，瓶罐的手印就是这样子，五指聚龙啊，左手五指聚龙，右手它是用哪一个指头？应该是食指吧。对，右手以食指压在这个瓶上，这是瓶罐的标志。瓶罐啊，第一个灌顶就是瓶罐，
平观。第二个灌顶，第二个灌顶就是密灌，这是密灌，密灌的手印啊，密灌，密灌的手印。第三个灌顶啊，第三个灌顶是会灌，会灌是这样子的。第四个灌顶，右手食指绕虚空，表大乐法身如虚空。以前我师父是教我这个样子，这个右手食指是这样子，这个代表虚空，就是大日如来的手印，大日如来的手印。这四个标志就是代表着四个灌顶。为四根本标志，四支分标志，也就是再从这个里面再分出来的，为五指张开四，变金刚拳合，举金刚三尖，食指表虚空，食指表虚空。一平灌时，表共通五佛灌顶；密灌时，表执菩提心与舌不分；会灌顶，表容热无念三者。第四灌时，如第四灌之根本标志。这个是四支分的标志。一样的，跟刚才也是差不了多少。这个这是等于是在讲手印的啊，四仪的标志，平灌时以嘎拉虾啊，注以顶门得平灌之标志；密灌时以阿拉拉瓦，注意喉轮得密灌之标志；会灌时哀汪玛雅，注意密轮，哀表智慧。汪表方便，玛表玛呼拉嘎大贪，阿瓦无表以缓流之习能现起。能现起菩提心，得慧观之标志。第四观时以嗡阿吽嗡，能偏身口意之一切，表得第四观之标志。四则当知四相，以每一灌顶中各有四日，故应当知四相，表灌顶十六回，必能守护于障碍，无疑此为教士堕方便于智慧之八八一十六。八八是一十六吗？不
不对吧？加八六十四，八加八等于一十六个首富。他这个啊，他这些文字啊，真的是很难解释的。以前手印在解手印的时候，师父有教这个瓶罐，那时候他是这样子教的，跟这个沙迦派的道果稍微有点不一样啊。瓶罐他有时候是这样子，有点像蛮力之天的这个陨身印啊。瓶罐我记得瓶罐是这样子的。那么再来呢，第二灌顶，第二灌顶是以前的师父是这样子教的啊，是一个发发的形状嘛，但是有半开半开的莲花，半开莲花形，是这样子教的，是是第二观的标志。地上观的标志啊，其实第三观的标志，它是用大日如来的标志，大日如来的标志，大日。最后第四观的时候是用圆形的标志，表示大大圆满的意思。这是以前师父教的。第一观是这样的，第二观是这样的，第三观，三观是这样的，第四观是这样的，就是四个手印，跟他所讲的不太一样，啊，跟他讲的不太一样。我们还有很多的这个手印，这个有时候师尊便不敢，有时候不敢比出来，因为其实所谓的奇克印啊，奇克印或者降奇克降魔印，奇克降魔印是现在我们不敢比，因为那是现在大家都用这个手印呢来做这个，好像是说一种侮辱。哎，那个其实是手印呢，啊，现在人家这个社会不知道怎么回事啊，哎，美国一直传到全世界各地去，都是用那个手印来骂人呢。那害我都不敢比，我只敢比下面的，比那个比朝下的这个手印哦，结起来很奇怪啊，是这样子比的。哦，我比朝下的不要紧，不要比朝上，啊，比朝下是这样子的，这个食指跟无名指勾起来的。大拇指压小拇指，这个就是金刚指。我们讲的，你在那个画这个什么，哎，画供养鬼神众的时候要念的，大鹏金翅鸟，一株不感到是穷万。然后比这个手印在那个水上面给它画画一个红字，画个红字，然后再把这个水洒出去就变成有效的，就这个就是属于金刚指。那么翻上来是奇克降魔印，奇克降魔印，那么这是
比较难一点的，难一点的结的手印，比较好结的手印是这样子的，比较好结的手印是这样子，以前师父教的这样，降魔印是这样子，但是如果这对方有魔来，你结这个手印直接指向魔，然后念降魔咒，念降魔咒他就会跑掉的啊，这个是很好的一个手印，但是现在就是被社会乱弄啊，整个全世界的社会都是用那个来骂人，就是这样子。另外有一个手印，以前师父也教的，是这样子，这个手印，这个也是属于降魔印哦。你看那个降魔印是这样子，这个是属于降魔印，然后往前指，就是三角形的降魔印。如果有魔来，你用这个，然后印气在指头上面，这个魔它自己就会散掉的。如果魔站在你面前，你接这个手印，这个魔会散掉的，是这样子。一般来讲哈，用这个手印的时候啊，你去指这个空中飞行的鸟，如果你功力大了，那个鸟就会掉下来。空中的鸟在飞啊，你结这个手印，然后你念了咒，这个鸟会掉下来。那你结这个手印呢、啊，指水中游的鱼，那个鱼就会停顿，鱼它就不能走了，被你定住，被你定住了，不能走。所以祖师爷曾经有这种事情，好像是说空中飞的鸟飞过去，他结一个手印指它，它就掉下来。这样，就是手印也是有 power 的。所以你说这个结这个手印，如果有魔来干扰，啊，大家知道这个手印，大家知道这个手印。这是三角印啊，三角形的，直接对着它，直接对着那个魔就对了，它就会退散。啊，今天特别教你们这个手印。不然你就是要结金刚印，结金刚印对着它，然后念 Hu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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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ay， 它就会散掉。 Hum Hum Pay， 它就会散掉，对吧？结这个手印念 Hum Hum Pay， 它就散掉。结这个手印，这个除魔了 Hum Hum Pay，就会散掉。这里谈到堕荒变智慧两边，分成三个界，就是初级界、中级界跟后级界。隐之品类三昧牙隐，隐之性相鬼魔之隐，变隐大小恶有之隐，隐之艳照饮食之隐，隐之过患处所之隐，除隐之法。这个是使，这个字怎么念？一个日，
一个每天的每，慧使慧之引，总引除法，覆魔除寇法，生乐偏满云中漏，鬼魔习气梦中漏，终极界病患诸扰业，意中漏，明辉作言贪中漏，饮食不调节中漏，行止不端过中漏，后极界烦恼障跟所知障，这个都是将来会解释到，会解释到。现教是两种瑜伽是共通十四首护，诵引首护引一藏名典漏句，其中初级戒时首护六引，中级戒时首护六漏，后级戒时首护二藏。告诉大家，所谓无漏法，有关系到首护六漏。啊，师尊是这个无漏尊者，也就是不漏明点的尊者。那么首护六漏，这里面在中极界里面有提到，啊，首护六隐、首护六漏跟首护二障。我们谈到初级戒，刚刚解释那个初级戒，已以上师处求得灌顶及教授后，自住极静处修四座时，若生瘾，其他接受功德不生。总言之，以因为前行。言和合时就会生果，是言起之引众，有些不特切拉切劳，其前世先造引之因，此是欲生引之六言时，乃报应身心苦痛及丧命之果，能清毁相续中禅定及劫受，如云遮日，故称隐。复次，有些普特迦罗若遇六言然不生隐时难，唯系未造因之功。功故，譬如虽浇水施肥，五种亦不生芽。若先造因，而无六言亦不生隐，难过患。如无土地顺言具足之种子，此是大意师所言。是故因缘和合所生之因有六事。这个引啊，这里面所提到的引，它这个就是很奇怪的。这个明明很好解释的东西，他故意弄一个新的名词叫做引。引是什么东西啊？其实引就是遮障啊，就是遮障引。这影子的影呢，他把你弄一个影子的影出来，制造新名词。
啊，其实这个名词你根本不用解释这个瘾，就是你在修行过程当中的一些障碍都叫做瘾嘛。那障碍他不讲，他讲瘾，他让你搞不清楚瘾到底是什么东西。所有一切障碍、一切的苦，或甚至于会夺掉你的生命，都算是障碍了。他这里面讲因缘和合的事情，以前师父也跟我讲过，这个造因，你造什么因，它会生什么果，那就是因果。你造因，如果没有缘来的话，它不会生果。师父以前所教的就是说，你这个你是一个啊种子，一个种子，这个种子呢，你要遇到有土壤，然后又浇水，又施肥，又太阳光照，有这些盐的话，它就会发芽，然后就会长成一棵树，或者是长成一棵苗，啊，它就会变成一个果出来，变成一个果出来。如果你造了因，但是你没有盐给它，没有这个盐给它，它始终在水泥地上。他完全他没有这个营养的份或怎么样子，他就是不可能成为一个人，不会造出果出来。所以我们要避开这些因，要避开这些因。所以师尊以前讲过一句话，就是说你在做任何事情的时候，你观想你的地上出现莲花出来，你站在莲花里面，然后莲花再合起来，包起来，把你包起来。这个是什么意思？你是在做这个因，那因会得果。因呢，它会结成果，但是你把它用莲花把你自己包起来的时候啊，你就永远得不到这个果，也就没有跟外面的什么缘通通都隔绝了，那时候就不会产生果，就没有果产生出来，所以只有因而没有果。这个就变成无记，就变成无记，没有帮你登录了，不会帮你登录的。这个原因就是在这里。我今天讲这样子，稍微有一点云场，把它藏起来。但是呢，这是最好的解释啊。总言之，以因为前行，因就是前行。缘就是合时，你跟缘结合起来了，你就会产生果。是缘起之引众，有些普特迦罗，就是众生啊，其前世先造引之因，你的前世已经造了障碍，造了障碍。此事遇到生瘾之六缘时，你这一世呢，你因为你前世造了障碍，这一世呢，你遇到六缘
就是一道言，人报应身心苦痛及伤命之果，有报应到你自己的身体跟心都很苦，以及伤命之果，可能丢掉生命的。因为你前世杀了很多的杀生，杀了非常的多，这一次呢遇到了冤家对头人，结果呢你被冤家对头人给他杀了，这就是你前世造了杀生的因，这一世你遇到冤家对头人，这个冤家对头人把你杀了，这就是丧命之果。这样子解释大家就清楚了。如果你没有遇到冤家对头人，那你不会有这个果出来，这个就是缘。能侵犯相续中的禅定及接受，这个障碍呢，前世造的因也会影响到你的禅定及接受。如云遮日，故称云，好像云啊把太阳遮住了，这个就是障碍。这个意思，这一段的意思就是这个意思。然后我们在禅定里面呢、啊、禅定里面在打坐的时候、啊、也会碰到障碍。为什么会碰到障碍？因为你发觉你打坐的时候老是有一个女生现在你面前，让你哇这个女生太漂亮了，让你的心浮动，心一直在浮动，一直在浮动，一直动荡。奇怪了，我每一次一打坐就是看到这个女生，她一定在你面前，你没有办法消除它，它又吸引你的注意，你没有办法入定，就是障碍嘛。啊，有人在禅定的时候啊，他只要一入定，就看到有一个人哇，拿着刀子在追，就是要砍你，你都吓得半死。是有这样子的障碍，有人打坐的时候啊，他就看见很多的箭射向他，让他的身心都很痛苦，他没有办法禅定，这个就是前世的瘾，前世的障碍来障碍你，这个意思就是这样子啊。那你在禅定的时候产生痛苦，是故因缘和合所生之因有六事、这里提到了刚刚我们所谓的六事。三昧牙瘾，你破了戒就是有三昧牙瘾，前世有破戒，这一世会产生障碍。鬼魔之瘾，这个鬼啊跟魔来干扰你，就是鬼魔之瘾。恶友之瘾，你遇到的是不好的朋友，他来干扰你，伤害你，这是恶友之瘾。饮食之瘾，这个当然也会有。饮食也是很奇怪的，红色的食物你就会上火，绿色的食物你就会虚寒啊，你就会虚寒，就是比较寒，绿色的食物就比较寒，黄色的食物就比较有营养，黑色的食物什么
会伤害肾啊？固肾，这那是你讲的。总之，食物也会有影响啊。你吃的东西 是会影响你的，没有错、哦。我告诉你，有些人什么东西不能吃，不能吃，啊、哦，一吃了你就会丧命的。那个所谓是，那个是 allergy 是吧？过敏呐、啊，你过敏哦，像那个佛亲啊，佛亲呢、啊，他只要吃了这个，我们那个人不是荔枝是什么东西呀、啊？也不是龙眼，荔枝龙眼那是什么玩意儿？我一时之间想不起来、啊。我们有时候在剥那个黄黄的一粒枇杷，对对对，枇杷，佛亲只要一吃枇杷，他马上喉咙变小，就缩住，让他没办法呼吸。这是过敏啊，啊，很多小孩子对花生也过敏，啊，对花生也过敏，吃了花生哇就不行了，就送医院呐、啊，怎么样？佛亲那一次在台湾哦，我们不知道，拿枇杷给他吃啊，他一吃哇，差一点就没办法呼吸。我说吃个枇杷会这样子，我就觉得很奇怪。您老爸哦，您爸看吃多少枇杷也没问题。啊，您爸，哦，您爸吃什么东西都也不怕，什么东西我都吃的，没有东西不吃的，我只有钻石不吃，啊，黄金不吃，啊。还有鸡毛掸不吃，对不对？有毛的是鸡毛掸啊，不吃啊。这钻石太贵了，我不吃啊。另外黄金，黄金吃的。你现在有黄金酒嘛？酒里面掺黄金嘛？有没有？日本料理那个最好的日本料理，上面也撒金片呐、啊，也吃啊，黄金也吃的。太硬的当然是不能吃的，一公斤的当然吃不下。我是什么都吃的，全通通没有禁忌的。但是现在啊，连那个 Zayden 啊、君君啊 ，Zayden 好像吃到花生他就会过敏。哎，他吃花生就会过敏。所以这个也是饮食之瘾，就是在这里。你吃东西，你禅定的时候你不能吃的，你吃了你就坐不住，因为五分钟你要上一次厕所，没办法，这是饮食之瘾，触所之瘾，这是地灵的关系，地理的关系，或者你住的地方是阴煞，或者有鬼煞，有鬼魔在你的住的房子里面。有煞气，当然会影响你的禅定。另外，这个所谓的死，这个叫什么字？死会之瘾，是讲啊，讲什么呢？讲天气，讲节庆，节庆的日子，什么节庆或者怎么样子，那个日子的意思，这个的影响。日期也有影响，所以我问那个十六世大宝法王，你如何修法？他说我白天呢，我就修这个度母，晚上呢修什么？晚上修护法，护法一定要在晚上修啊，你不能颠倒，
白天的时候修护法，晚上的时候修度母，那就不对，因为刚好颠倒。在有白天的时候啊，要修本尊，晚上的时候修护法，规定就是这个样子。那是时间上的关系，这个的障碍。在交友中的资讯，服务员问我喜欢怎么样的女孩，我说我也不清楚。他说想想你喜欢过的女孩有什么共同的特征。他是到交友协会希望交一个朋友，我想了想，发现我喜欢过的女孩很多，他们共同的特征都是不喜欢我。哎，现在也有交友协会，好，交朋友的协会。这个作文叫做除不尽。今天我和朋友争论，为什么520除以3永远除不尽？朋友说，因为爱情是容不下小三的。我说，错，因为小三是永远除不尽的。520除以3等于173.33333，无数的三。你看前面一个七，后面全是小三，小三是除不尽的。这个意思也是很好玩。我有一个奇怪的一件事情，也不是奇怪的，是自然，自然就是这样子。真的，那个山啊，虽然是除不尽，但是啊，每一个山都是独立的。每一个山都是独立的，虽然有很多的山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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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山，永远都是让你除不尽。520代表爱情嘛，对不对？然后除以三，都是永远都是三三三三，但是我发觉那个山呢，每一个都是独立的。而且呢，这个前面这个山绝对要灭掉后面那个山。我打鼓起啊，我噶浪。眼睛里容不下那一个沙子啊。是啊，就是这样子啊。人家西藏多好，你知道西藏是怎么样子吗？一夫多妻都可以的，还有一妻多夫也可以的。对啊，西藏是这样子啊，以前的西藏是这样子的啊。还有的家里很穷啊，娶进来一个妻子啊。六个男人，六个兄弟共用啊，就是这样嘛，一妻多夫。家里很穷嘛，没有办法娶太多老婆，就娶一个进来，然后兄弟共用啊。西藏是这样子的，另外还有那些贵族啊，或者土司啊，他
他拥有很多的妻子啊。哎，西藏是以前是这样子，是可以的。现在啊，是谁那么的混蛋？那法律上定上了，是不是一夫一妻？如果再起一个，就是重婚罪。是谁那么混蛋？封建时代可以，民国以后就不可以。那我不要民国。哎，不管。老伯，这是我的 FB 跟 LINE 的密码，手怎么这么冷？来握紧你。怎么又瘦了？走，我带你去吃。机票买了，我们去旅行。钱哪去用？买自己喜欢的就好。你是我的老婆，脾气不好是我惯的。别想了，这种男人只有在博物馆里面有。我告诉你哦，你今天所遇到的先生，可能就是你前世的瘾，前世的障碍。你这一世所遇到的老婆，也可能是你前世的瘾，可能的，那就是缘障碍你修行。遇到你之前，一个男的讲，遇到你以前，我的世界是黑白的。遇到你以后呢，就变成全黑了。这个就是障碍啊，这个就是障碍啊。一个救生员，他救娶了一个女生，后来他们恋爱了。有人就问这个救生员，你们的婚姻一定非常的罗曼蒂克，因为你是他的救命恩人啊。这个救生员回答，我救了他，他浮起来了，我们结婚了，我沉下去了。有一个太太问她的先生，为什么你最近都那么晚下班？为什么？这个男生讲，因为我想加薪。哦，那个你的那个太太说，谁是加薪？一脚就踢过去。我们加薪在底下。嘉欣，他把它当成一个女人的名字，其实是加薪水。那女生真的很难伺候啊，师母不在。阿弥陀佛。这个是谈到酒的。人生就像一杯酒，百般滋味全都有。开心的时候啊，喝酒是畅饮；难过的时候啊，喝酒是发泄；委屈的时候啊，喝酒是消愁。人生如酒，有淡有烈；生活像酒，有苦有涩。做人如酒，有醉有醒。喝好这杯酒，走好脚下路。醉不醉，自己清楚；苦不苦，自己最懂。很有意思啊、哦！
只要不来做障就好了，啊，不做障碍，非常好。这个大家都听过的，小明做错了事，妈妈叫他跪在观世音菩萨面前忏悔，如果观音原谅你，你就可以吃饭。妈妈一转头，小明已经在饭桌上了。我不是说观音原谅你才可以吃饭吗？说是啊，因为我跪着说观世音菩萨，我观音姐姐，我错了，我想吃饭。然后观音姐姐用右手比一个 OK， 笑死！哎，英文其实不难呢，师尊贤义就是这样子写的啦。八八叫什么？罚的。罚的，妈妈叫什么？妈的，骂的了，骂的。兄弟叫什么？叫抱的 ，brother， 抱的，抱的。鬼叫什么？狗屎。老鼠叫什么？猫屎。啊，果子叫什么？猪屎。对吗？都有点接近呢，哈。脸叫飞屎，这个乳酪叫做气屎，自己叫笑屎，跳舞叫电屎。哦，请教，叫，哦，他这是叫 police。请叫警察叫 police， 小姐叫 miss， 姿势叫 pose， 眼睛叫 eyes。 我的英文很 very good， very good， very good， 对吧？我写英文是这样子写的，反正什么都是死。Om Mani Padme Hum。 非常感谢法王圣尊莲生活佛宝贵的法语开示。现在请大家合作，把各自坐的椅子叠好放在两旁，大家也不要拥挤，互相看周旁的师兄师姐们，把椅子叠好。我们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赐受莲花童子法灌顶含皈依灌顶。
生活佛赐受莲花童子法灌顶。顶礼坛城做观想大礼拜，一拜根本传承上师及诸佛。Om Ahom 观想顶礼回天心三印，二拜诸菩萨。Om Ahom 观想顶礼回天心三印，三拜诸护法金刚。嗡阿吽观想顶礼回天心三印，四平等一起手。恭迎真佛宗创办人无上法王圣尊莲生活佛仁波切及上师团与会大众虔诚合掌唱诵恭送现在等一下我们恭送师尊之后会在山庄大殿给大家摸顶加持。
恭送真佛宗创办人无上法王圣尊莲生活佛仁波切及上师团，与会大众虔诚合掌唱诵莲花童子心咒。大殿给大家摸顶加持，所以呢，可以到大殿里面等候。